今天我来到了摸摸亮开采现场，看一下，非常的壮观。接下来我们就走近一点去看一下开采现状。来看一下，这里就是摸摸亮。看一下那边的山脉啊，可以看得到，头顶黄色的那一层土呢，出来的就叫咪麦，是黄色的沙皮，黑色的那个就是石角，出来的呢就是黑石头。你看一下那边，对，那边的那个山脉弥漫就比较多，黑石角就比较少。这边呢成片的都是黑石角啊，当然石角也就是矿脉，不是说产出来的全部都是翡翠，是因为它石头多，里面夹杂翡翠的概率就会比较高。如果那个弥漫的话，石头就很少，翡翠也少，这也就是弥漫石头少的原因。现在我们继续往下走去找矿谷。辛苦劳作的小哥们儿，现在啊，爬上去这里，轻快的步伐，看一下这矿脉啊，他们挖深了以后，然后又下雨又积水，形成了这个样子。这景色也不比旅游景地差太多啊。马上到矿洞了，看看他们今天的收获。多么壮观！深不见底啊！我是有点恐高的。现在找到了一个比较好的角度来看一下。现在是黑的啊，全部都是死角。看一下啊，用摩托车的那个引擎改装出来的。下面装满矿渣以后，然后冲油门就拽上来了。来看一下这个一桶一桶的这些石子啊，就是下面矿脉开采出来以后拽上来，来上面筛选翡翠。目前是还没筛选的，里面有石头，也有可能有翡翠。那个一车一车的就拖去其他地方，然后呢进行筛选。摸摸亮的开采方法大概就是这样了啊！如果你也喜欢翡翠，关注我，带你购买真正的一手货源。